去。刚刚提到的很多安全选项，他在 IHS 的撞击测试每次都是拿到了最高评分。对，而且是连续16年。对对，那他的整个安全评价到最高的这个等级，那在美国也是因为这样子，所以它非常畅销，乃至于它现在是全世界最畅销的苏巴鲁。对对，那 Forest 的森林人，你刚刚讲的这几项的特质，它完全都具备，每一大项吗？每一项都具备。那尤其是对四驱，对，那尤其第一项，现在小改款的 Forest， 它改款之后，它变成了所谓埃塞4.0。4.0它有更广的这个侦测的范围，然后包含所有的 level， 因为它是两个眼睛了嘛。对，两个眼睛，然后 level 2的系统，哦，通通具备。但是森林人其实在通缉车里面最擅长的东西，也是一直以来它最擅长的，就是它有水平对卧引擎、地中心，加上对称式的四轮驱动系统，全时四驱，四轮驱动系统，这个是很多户外玩家非常喜爱的一个配备。还有，等一下我们可以感受到，也让大家能够观察一下，就是我觉得它的视野对是很好的。那尤其它这个视野的部分，因为在整个它的车身，你看起来它其实是，你有没有觉得前挡就很大片？对，前挡大片之外，它其实是介于休旅车SUV 休旅车跟轿旅车之间的一个产物。其实你从车侧看过去，它有一个非常高的一个垂直的一个高度，然后你就觉得它整个玻璃都很大片，对，玻璃很大片，然后整个门也很大片，所以你跟我们旁边这个 BD4S 比起来，它的整个面积视野面积就是大很多。因为曾经呢，我有跟朋友在讨论过，他们说，有些车啊，它车窗感觉比较小，好像也是跟撞击测试有关，他们就觉得这样可能防护对人的防护会好一点。但是如果你以森林人来说，那好像也不存在这个问题。对，我玻璃一样这么大片，可是我撞击测试成绩一样那么优异。是啊，它的16年来的肯定是没有话说的。那在这一次的Forest， 它在第五代车型上面，本来在改款之前，它的外观是其实有点呆板，对，就是应该是说它的灯哦，这是比较会被人家稍微批评一点的地方。对对对，因为以前的 Forest 其实挑外形，我们都知道它是从 Impreza 衍生出来的一个比较 SUV 化的一个车种，那所以它当时其实以前的样子比较傻。后来到第五代，它变一个乖乖牌，结果现在终于小改款之后，它把它鹰眼头灯加上去之后，真的杀气腾腾就出来了。对，那加上它有一个全新的六角式的水箱护罩，里面有蜂巢式的设定，所以看起来运动化整个氛围就会更浓厚，更浓厚。对，然后侧侧的部分，我觉得整个 Outdoor 的风格，从它的轮廓也好啊，然后这些防刮材质还是必要的。对，防刮材质还是必要，因为你在一些轻度越野、砾石路面上面，它的喷溅起来，你不会伤到你的钣金。再来就是它的后座，我觉得非常值得推荐给大家。打开之后，我们可以看到这个门。开启的角度，开启角度接近垂直，大概是80度哦。那所以你在无论是长辈、小朋友上下车，它其实是非常便利的一个空间。进去之后，我就可以感受到它有非常大的这个视野。浩森，我们可以请你坐吗？我知道你要请我进去坐，但是因为我们都说现在的人坐后座的时候，我的头部空间，我的膝部空间，以你的身高，我觉得更可以来考验它到底有没有那么宽裕。好，前面没有作弊哦，因为我刚刚开车的位置，所以我现在膝部空间一个拳头、两个拳头，超过两个半拳头。那头部哦，其实还是蛮宽敞的，对，所以而且你是可以坐比较倾躺的，对，比较倾躺，这个是因为刚刚有调椅背，对啊，那它也可以再稍微再挺直一点，可以可调角度还不小。这个标准的，那它有两段，那你当然要睡的话也蛮好睡的啊，因为刚刚躺下去之后，加上腿部这么大，其实我要翘脚也是可以。哎呦，OK 的，对，然后舒服啊。我非常喜欢它这个全景天窗，这个是高阶版本才有，加上它这个大面积的这个侧窗跟前挡玻璃，你会感觉你在一个玻璃屋里面。而且我们刚刚讲车窗大片，来，我把门关起来，大家看一下这个感觉。你坐在后座的人，当你真的是要往山林里去，对，你不会想要在一个小小空旷看外面。对，还有一个重点就是说，如果今天我坐轻度越野，在开车的时候，我头探出去，很容易可以看到下面的路况。对，就是可以看清楚一点。要不然一般的高度是在这边嘛。对。你其实探出去蛮难探出去的。所以这个真的是我自己也很喜欢。Forest 的一个点，以及前方，你看它在置物空间的部分，它也会让你有一个分层的
好放的空间，对对吧？它的那个手套箱应该是说它的地图袋，它有好几层，然后甚至也可以放手机。对，那还有当然后座出风口 USB 的插孔哦，这个是都具备的，通通都有。但是我觉得更重要的就是，如果你要车速、露营、野餐，怎么样？够不够平整？告诉你，真的没话说。好，这个电动尾门高阶车款，先来看行李空间够不够大。行李空间一般的话就540，而且它是平的、方的，因为它车体其实是偏方正的。开口很大。开口很大，再来哦，把它扩充之后，哎呦，一键倒平，这后面就可以直接搞定这件事。对，够不够平？好平啊，非常平，而且。它的深度甚至可以躺两个成人。如果现在其实有些扩充的装备，真的好适合车速露营哦。对，扩充装备其实可以把前面那个填满的。哦，因为有时候我们会说啊，你大概还要再放一个床。对。好，然后你可以就是把一些比较不平的地方给补平嘛。补平。但它完全不需要。有时候我觉得搞不好你如果适合。有习惯睡硬床的朋友，你直接睡袋就可以睡，对，对不对？还有一些机能性的，对，刚刚在讲它挂钩好多，挂钩非常多。你看一个、两个，一边就有两个嘛，所以两边是四个，加上它有非常特别的，上面还有挂钩，这个挂灯哎，对，可以挂灯，就是那个，比如说你要行星灯，还是你要露营灯，对，其实还有这个很特别。如果你在外面就是真的去车宿的时候，你可能有时候常有一些湿毛巾。啊，对，湿毛巾也可以。我觉得你因为都不用贴着车门，放在这里也很舒服。对，所以我觉得它这个挂钩是真的是为了户外而设的。所以它是一台非常适合去户外休息。我们讲到这里，已经刚刚讲的五大想要的条件，通通具备了。通通具备了。车子里面的布局，我们继续了解。好。好，刚刚浩森已经有讲到了 ，Forester 现在是 iSight 4.0，对，好，另外它有一个看家本领，当然就是它的 X Mode， 对 ，X Mode 就是它其实是可以让你在湿滑路面或者是一些泥泞路面去做脱困跟增加你的抓地力。那我相信很多在车速或者是露营的场地里面，其实它的路面品质并不是很好。那有时候如果又加上下雨哦，那常常轮胎会陷进去。那如果这个时候又不是用特殊的越野胎的话，那你就会有点麻烦。风和日丽，什么路你都觉得还好走。对。但一旦你遇到了天候不佳的时候，对，特别走山路，有些非铺设道路的话，有四驱还是安心一点。对，安心一点。当然，我们这边说的四驱，它并不是说强调它能够有多能越野，但是我觉得就是起码多一份安心感。是的。对。那再来就是说，我们可以看到它内装的设计，其实我们之前讲的速霸路哦，叫做东瀛宾士。其实东瀛宾士的话，它还是要做出一点点哦，做比较高质感的一个氛围。那我们可以看到它中控台，它其实有利用一些内缝线的设计去营造它的质感之外呢，它也有各种的萤幕，我们可以看很多萤幕。虽然它仪表板并不是全数位式的，但是起码每个资讯都还蛮清晰的，尤其是上面的这个6.3寸的这个资讯显示幕，它有蛮特别的功能，就是它能够去显示你的四轮驱动的状态，还有很重要就是你车速露营，你的坡度，你现在停的位置是斜的哦，还是后面一点点？其实这个时候它的罗盘都会显示出来，哦，就会比较安全。那再来就是中央的8寸萤幕，当然很基本，它有 Android Auto 跟 Apple CarPlay， 加上它有倒车显影。但是我觉得这一次哦比较特别的是这小改款。它新增的所谓脸部的辨识功能，这个所谓脸部辨识就是驾驶者他会辨识你的脸部，然后去调整你的椅子的位置，因为它的两张前座都是8项的电动调整，今天你太太坐上来了，太太开车，他帮你调这个椅子的位置，还有后视镜的位置，还有就是我觉得还蛮便利的，手势操作的温度调整，空调的温度，好，我现在把它排到低档，因为它这必须要在低档的状态下。如果你的手势是拳头啊，像你看拳头，哇，你一靠近它，空调界面就出来了，对，它就降2度。那如果你是手掌，它就升2度，19.5嘛。再来，我还太冷哦，再太冷，21了啊。没有21了吗？对。对啊。它有时候你要有个角度，对，所以它这个是还蛮便利的一个功能。所以如果是你，你会用？我可能会用，有时候有点懒，因为其实我们虽然看到它是一个直觉性的操作没有错，可是它毕竟它的位置比较下面。对对，那我今天开车开一开，我这样操作，
它就能够去升温，我觉得是蛮便利的。所以其实因为 ISI4.0 然后再加上它现在很防全方位的这种安全的防护，信心感很够，然后你对它的这一种，我觉得各种条件的均衡性，其实大概车主评价都很高。对，其实有些车主有些消费者应该是说消费者会疑虑，就是说以前的森林人他有涡轮引擎，但是现在第五代因为一些国内排污的法规，1.8的涡轮引擎没有办法进来，现在只能用2.0的自然进气引擎，156匹马力，20公斤米扭力，其实说老实话并不强悍，但是我实际试驾，我认为其实速霸路还有个强项，就是它的 CVT 非常的棒，它 CVT 的段数的这个规划，还有它的效率哦。其实能够弥补它的这个156匹动力好像有点不足的感觉，你在市区里面加速起来，它是其实是蛮轻快的。那加上它有这个 SI Drive， 也就是说它有两种模式，一个智慧模式跟 S 模式。其实我觉得在国内的路况来讲，它是够用的，而且重点是所谓它的水平对位引擎，重心低，它还是保有一定的操控灵活度，加上它能够兼顾舒适性，所以我认为它是一台面面俱到的一台休旅车。好的，谢谢豪车。地球黄金线从电视荧幕飙上官网了，全球第一手车市报道。年底 Toyota 的全球助力上，我们现在试驾就满足你对车的所有想象。其他选段你也看不到吧？踩下油门，地球黄金线邀您一起上线。